各位朋友，大家好，这里是林峰数位生活馆哈。很高兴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一款新的蓝牙防水喇叭哈。它的防水等级是 IP-X5 哦。有什么特殊的功能呢？主要它是针对重低音加强哦。那么它的输出功率有50瓦。哦，当然50瓦是2个25瓦的喇叭加起来，好，一般都是这样计算的哈。25加起来是50瓦，而且它后面呢配备了一个低音振膜哈，在这里哦，低音振膜啊，前面呢是主喇叭2个哈啊，今天这一代的 X7呢是比较着重于重低音的部分哈。那么它呢，配备6600毫安时的电池哈，大概正常播放时间大概在8小时哦。如果保守估计的话，8小时。那原厂公布是8到15小时，然后那如果说你连续听啊，连续听，看你是用什么去听啊，各种播放时间不一样，比如说蓝牙接听，或者是插 TF 卡，TF 卡在这边。TF 卡，或者是用音源输入的方式，去播放，那么各自的播放时间都不同哦。那么它的这个充电孔是 Type C 哦，那比较新的哈，现在都用 Type C 了，蛮方便的哈。家里有 Type C 的充电线的人都可以使用哈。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哈，其实它重量大概在1公斤多了哈，大概1.2、1.3啊，1.3哦。连同包装的话，大概是2公斤左右了哈，所以这个是蛮有分量的，蛮重量的。摸起来了，它不像一般的铁网。不是一般铁网，摸起来像是有一点点像布的感觉，然后这是比较新的一种设计哈，就感觉触感还蛮不错的，这拿在手上的质感还不错，放在家里应该也蛮好看的哈。那么如果要有团练的啦，或者是要听歌，自己在房间听歌的啊，其实这个音响对你都是蛮有帮助的哈。那么它的这一代呢，配备的是有 TWS， 就是2台互联，就是2台啊，它可以串联成一个 HiFi 音效哈。还有就是8小时嘛哈，那么它是50瓦，然后蓝牙 5.0 哈，蓝牙 5.0 它的消耗的那个功率会比较低哦，要来听听看到底它的音效，还有2台互联起来的结果。到底是怎么样的喇叭？好，开启我的手机蓝牙。好，配对了。那么我们现在来播放试听的音乐。好，我们音乐是从 YouTube 上然后随便找的音乐哈。先试看看重低音的部分。
好，中低音相信大家这样听过一轮哈，大家又发现它的中低音非常的棒哦，真的是非常棒，非常不错哦。那现在我们来试试看那个人声的部分，人声的部分。What's going on in that beautiful mind? I'm on your magical mystery ride, and I'm so dizzy, don't know what it means, but I'll be alright. My head's underwater, but I'm breathing fine. You're crazy and I'm out of my mind, 'cause all of me loves all of you. Love your curves and all your edges, all your perfect imperfections. Give your all to me, I'll give my all to you. You're my end and my beginning, even when I lose I'm winning. 好，人声中低音大概测试一回哦，都非常的棒哦。那现在我们来试看看两台串联的效果。然后串联效果，我们要先把刚刚的蓝牙先关起来哈，手机的蓝牙先关起来，然后把关起来。好，那我们拿出另外一台，两台，哦，给大家看看什么叫震撼哦。先打开，两台打开，然后呢，按两下。好了，我们两台已经连接好了哈。那我们来测试看看两台连接起来的音效怎么样哦。同样是刚刚的舞曲，然后。效果非常好，我们再来听看刚刚的人声的测试啊。What's going on in that beautiful mind? I'm on your magical mystery ride, and I'm so dizzy, don't know what it means, but I'll be alright. My head's underwater, but I'm breathing fine. You're crazy and I'm out of my mind, 'cause all
all your perfect imperfections. Give your all to me, I'll give my all to you. You're my end and my beginning, even when I lose I'm winning, 'cause I give you all. 哦，非常的好听哦，这个效果真的是超棒的哦，而且呢，目前这个价格呢也不贵哦，大概在这个价位中，我相信它是最棒的哦，这个蓝牙音响，最主要是同等级里面呢，重低音应该没有这么漂亮的哦。应该啦，我说的是应该，当然我没有要说别家不好，每一家其实都有它的特色存在哈。那么我现在是力推这一款哦 X7 哦，那目前呢我的拍卖网站上售价是2780，2780保固1年，1年内如果有坏掉，直接就是换新的给你。这个不修理的哦，因为修理太麻烦了。还有什么问题？对这个音响还有什么问题的？你可以在拍卖网站上不要在 YouTube 上留言了哦，直接到拍卖网站上去留言去询问不要在 YouTube 上直接下面留言了因为我没有时间回复我只有负责拍影片，那拍卖了会有专人在那边回复。好了，那先谢谢大家的收看，好，期待下一次呢能有更好的、更优的商品来为你们做介绍。好，谢谢大家的收看，拜拜。